各位观众你好，我是詹怡，欢迎收看《一步一脚印》，发现新台湾。一步一脚印的意思呢，就是愿意透过一点点的努力，最后看到的不只是那一个点，而是全面性的改变。而这当中最值得珍惜的，就是那些小人物，他们愿意多尽一点力，花自己的时间，多下一点功夫的这些人。而其实我们要看的这个主角呢，他种的是绿竹笋，他就在他的三分地上呢，慢慢的去调整农法，改变土质，直到生态变好了，物种也变多了，而他的绿竹笋呢，也长得更好，更清甜。对这些环境的话，一个很单纯的想法就是说，真正的原住民是他们嘛，但是我们是后来的。那你今天你到他的地方来，最起码对他礼貌一点，尊重一点。用尊重自然的方式守护笋园，是蓝聪人25年来的日常。为了控制新旧竹的比例和密度，他一早就在笋园里忙碌。只有勤劳才能采到最好的竹笋。我们现在要让那个竹园稍微那个松一点。比较不会有那个会吃叶子的那种春象，它才比较不容易聚集，因为它怕风吹，那越通风的地方呢，它就比较不容易停留。所以宁可辛苦一点，顶着烈日砍竹子，蓝聪人也不愿意和老一辈一样用药杀虫。那时刚回家乡，他发觉土地像石头一样硬，挖都挖不动，而且小时候常见的生物也找不到了。我刚开始的土壤拿去检验的时候，它的酸碱值大概在记得是好像3.7，哦，就蛮偏酸的，很贫乏，很贫乏，你就以整个土翻遍了也看不到一只蚯蚓，就是竹园里面就生态非常单调了，除了来吃竹叶的这些害虫以外，没有什么其他东西。这个发现让蓝聪人决定改变，当务之急就是要改变地力，却不知从何做起。只好花几个月，一个人把整园子的土都翻过一遍，辛苦程度不输给对付这老竹头。对啊，挖老竹头啊，最最不想做的那一部分，像这个有吗？这个老竹头啊，如果你要把它弄掉，哦，那个很伤腰力，因为它会影响到新的成长。阿公和爸爸都是靠着种绿竹笋养活三代人，后来爸爸生病，土地也就荒废了2-3年。蓝聪人觉得可惜，决定丢下高薪工作，回家替爸爸照顾笋园。我原本是在做那个船舶引擎维修啦，那长期待在那个船舱里面，吸收那个引擎的一些废气，然后到后来就是前后也没多久，大概3-5年左右。然后到后来离职之前，就是呼吸，如果深呼吸用力一点的时候，感觉那个肺部这边好像有针在刺你。从小就摸黑起来挖竹笋，让爸爸赶早逝。蓝聪人最想逃避的苦差事，反而成了重新开始的希望。那时他边照顾生病的爸爸，边想办法种好绿竹笋。我们竹笋是这样，先往下再往上长嘛，然后它大概长到往上长这个阶段的时候，是它最适合采收的时候，那我的土就要盖到它刚好它快要长出来的那个角度，那个高度太高它会变得很长，它里面就会开始有结，啊，太浅的话它就太短，它的形状就不好看。原本以为这对他来说并不难，但是贫乏的土地还改了农法，头几年的笋既小卖相又差，别说产量，价格也是惨不忍睹。拿去拍卖的时候啊，那人家卖的价钱是60块，而且是才刚放下去就被拿走了。那我到拍卖场是在摆到最后一个，然后后来是因为被那个农会的那个的他帮忙硬推销，来才那个摊贩才勉强的用了30-40块把我收走。他不想认输，回头努力改变土质。上一代是把不要的老竹一把火烧了，他想到更环保的方式，让它稍微做一个腐烂一个程度以后，然后我会把它呢稍微
把它摊开之后呢，跟土打在一起，利用那个机器啊，把它搅拌在一起。那这些搅拌好的土，它就会比较松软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再把它覆盖到竹种上面，那这样就是会帮助竹子长笋比较好长。透过一次又一次的翻土，让肥料慢慢进到深层土壤里。但养土行动没有几年看不出成效，一家老小只能靠他外出接些园艺工作和生态导览维持生计。为了理想的生活方式，他不以为苦，直到爸爸离开了。当爸爸走了以后，你就发现说很多东西你是要自己单独去面对。当然我自己也已经是个三十几岁的成人了，那面对这种事情照理讲是很正常不过的。可是在当下一个失落感跟打击的状况下，会觉得说那段日子过得很，心里面觉得蛮不舒服的，好像有一股气没地方吐。笋园在观音山其中一个山头鹰仔山下，这里经常可以看到老鹰在天空飞翔，而爱赏鹰的蓝聪仁也在那时加入猛禽研究会，和自然环境共生共荣的概念逐渐成型。他更加用心保护这片土地，即便只是一个人在三分地上的微小努力。工作累的时候就过来这边稍微放松一下，看看虫啊，看看他们在忙什么。这个树叫光蜡树，那因为他们只会停这种树。那时蓝聪仁从朋友那里拿回来改善土壤的木屑，结果吸引独角仙宝宝来停留，让他惊讶又开心。独角仙是个 很好玩的昆虫啊，它一辈子没有超过一年，但是大部分的时间住在土里面。那等到它长大以后呢，它会到这个树上呢来吸取它的树液。他翻查资料了解独角仙的成长习性，担心它们长大没地方栖息，蓝聪仁决定在园里种起光蜡树。他们成虫之后，他们会在光蜡树上面聚集，然后吃这些树皮，然后去做交配。后来所以我就去找了一些光蜡树的苗回来种。那种了之后，这个像这一棵大概七八年左右，那大概在第三年或第四年，它树干大概像我们手背这么粗的时候，它就会开始会来。这给了蓝聪仁很大的鼓励，他陆续又种了许多树，还挖了好几个生态池，可以蓄水制洪。几年下来，生物也渐渐多了起来。土里面有蚯蚓嘛，那蚯蚓如果它不小心跑到外面来的时候，就会被青蛇吃掉啊。那青蛇吃了它之后，吃饱了很开心，跑到树上休息啊，就被老鹰看见，就被它抓走了。哎，就是大冠鹫就把它抓去当食物去喂小孩啊，那就是。在至少我们这块土地目前很直接看得到的一个生态链，是这个部分就已经有看到了。所以务农时的每个动作他都特别小心，就是不想伤了土里的小生命。哎，哦，这边有一只盲蛇，还好没有打到它，长得很像蚯蚓，可是它身上没有黏液，有没有？我们摸起来很光滑。它活动力也比蚯蚓要强很多，它你不看得到它身上没有一节一节的，然后仔细看好像有那种小小的鳞片。这全世界最迷你的蛇种钩盲蛇，长期生活在地底下，眼睛已经退化成两个小黑点。这些意外出现的动物都会让蓝聪仁忍不住放下锄头，顾不得还有一堆竹笋等着采收。我是常常抓，但是还没被咬过，要自己打结。自己打个结，他要跟你同归于尽。没有，他要当我的戒指。哎，这个戒指怎么又跑掉了？有时候会把它伤到了，因为你在动锄头啦、动机具的时候难免啊。但是如果说看到他没有，他如果是完好的，我就先把它移开，哦，把它拿到旁边一点，至少说在我们那个耕作的过程当中不要去碰到它。哦，来回家了哦，哈。用友善的方式对待土地，老天回馈给他的是漂亮肥美的牛角笋。那你看这种体型，这个也是要努力一段时间才能够种出这样的东西啦。过去种出来的笋个头小，现在每只几乎都超过半斤，订单也早早就排满了。哦，像这一只竹笋的话，就是一般我们讲的那种上笋，等于说它的等级来讲算是 最高的那一等级。那它的特性特征就是说，它的头蛮大的，然后呢，这个身体啊，身体这样胖胖的，这样慢慢的往上收，那最后是尾巴这个地方，它并没有
被阳光晒到。他用比较辛苦的方式种出自然鲜美的竹笋，在一次比赛中才知道这一切的努力没有白费。因为他有五项评分，那我在甜度这方面还算占蛮高分的，虽然好像不是第一啦，但是至少他拉高了不少分数，一两度的提升，再加上你自己本身那个嫩度如果够，它的口感来讲就会不一样。为了不辜负这鲜美口感，怎么吃也要很讲究。我们要做那个量准的时候，就是先把竹笋的尾巴切掉，然后在这个中间这边划一刀，在蒸熟的时候你要剥它比较容易剥。好，那现在要把它放进来，那个内锅呢本身里面不要放任何水。蓝葱人说，这样的笋不必放美乃滋或酱油，最能吃出原始的清甜滋味。每回产季他都会记得留下竹笋给一位朋友。我觉得是一个朋友的无私，这个部分让我觉得最感动。他提供我这个图，他就是没有跟我收任何费用，然后就是说直接赞助我们的意思了。然后他只跟我要求说啊，每年送他吃一点竹笋。你看艺术家的胸襟啊。那是在蓝葱人最辛苦的时候拉他一把的人，被誉为鸟人画家的何华人也是前任猛禽研究会理事长。他得知蓝葱人在种竹笋又喜欢老鹰，特别构思了画作送给他当外壳包装。今年年初的时候他因为身体病痛关系过世，那所以说现在如果说想送竹笋给他吃也没办法。这份不求回报的心意让蓝葱人难忘感念，而这些温暖也都是动力，让他持续用最自然的方式照顾这片土地。把土地养好了，健康了，然后你的植物就会长得，至少它是天然的东西。它虽然不见得长得好，它就是我在照顾土地的一个地方，照顾好自己，让自己的身体健康一点，然后土地也好，人也好，然后但是呢，家里生活又没有匮乏，还是日子还是过得很开心，就这样。靠着自己的力量守住长辈留下来的土地，一点一点地富裕环境，种出让人安心的竹笋，这是蓝葱人找到让自己发光的价值。